油麻地一栋住宅大厦发生火警，消防员到场将火救熄，无人受伤。大厦天台冒出浓烟，消防员开喉射水灌救。朝早近11点，消防接报话佐敦道37号 G 同一大厦天台冒烟起火，消防员接报到场，开动一条喉同派出烟雾队灌救，大约20分钟之后将火救熄。50几人疏散去到地下安全位置暂避，起火原因有待调查。